妈妈会好起来的，到时候咱们一起跟着爸爸到处旅游，好不好啊？你不要哭，带二郎学成归来，也给娘做一盏长明灯。谢谢。很难出息吗？那看来带入的是自己的家人。是我妈妈，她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。抱歉啊。不过我还是要提醒一句，作为一名优秀的配音演员，能够做到随时入戏，也要做到随时出戏。其实这件事，我能走出来。我难过的，是我妈妈走的那一天。他跟我说了一下午的话，可是我只记得他说话的表情。不是说深夜有记忆吗？为什么我什么都不记得？一想起儿子，也一定会忘了母亲的嘱托。我就。你做得很好，大家也都被你征服了。这么短的时间里能够领悟到真情实感，确实让我很意外，我很欣慰。师父，你是在夸我吗？还不够明显吗？不过我还是要说，一名优秀的配音演员必须要做到快速出戏。配音是这样，人生也是这样。你这个情况属于生门型二级喉癌，现在还处于早期阶段，建议采取内镜微创手术，这样治愈率比较高。大多数情况呢，治愈后都会说话的，但是不能用声带发音，还必须学习一些新的发音技术，像配音估计以后就不大可能了。你如果不手术，目前情况二期很容易会病变到三期四期，持续下去你的声带会继续恶化。是你的命重要还是你的声音重要？
今天全部的 PK 已经结束了，你们每个人表现的都很棒。我跟 Vicky 老师已经整理出来了最后的人员名单，我来跟大家公布一下。程浅，赵俊然来陪。严成明，刘子维。李云，周爽来陪。小师妹，杨玲玲。韩渊这个角色，小白，你来。虽然 PK 你失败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角色很适合你。最后，程浅母亲这个角色，于露西，你来。至于没有被选中的，大家也不要灰心，只是这次的角色不是很适合你。你们继续加油。